啊！英俊哥，你的手机又响了，要我送进去吗？你别进来，我自己拿。哦，在这里。被讨厌了吗？我先走了，回头再联系你。要我送你吗？你对这边的路也不熟悉。不用了，我叫个车就好了。得救了。哎，等等，怎么是个男的？我真是净干蠢事儿，这回麻烦了。太夸张了吧！哇，好有钱，居然真的穿了套房子在身上。这种人来我们学校干嘛？这不是前阵子在学校门口出车祸的那个女生吗？啊，太血腥了，她都不会害怕的吗？她生前做过遗体捐献，所以就这样血淋淋的送过来了。我看不下去了，这画面太恐怖了。你休息一下吧。就算是天天泡在实验室，遇到这种情况也太离谱了。林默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林默，我知道你是谁。啊？你知道我是谁？我们走吧。尹才哲，20岁就取得了克莱登大学犯罪学博士，到 M 国联邦调查局接受训练，目前是 H 市的刑侦特调组组长。你今天来是为了在酒吧被杀的那个伪娘吧，师兄？连我曾经在这所学校就读的事儿都查到了，看来你是早有准备。我一向不喜欢做没准备的事情。这小子不对劲儿啊！明知道我来调查他，还这么冷静，一点都不像个乳臭未干的学生。想从他嘴里审出什么，恐怕很难。搞得连我都好像在他计划之内，真让人心里不爽啊！真是个难对付的家伙。不过，我跟你恰好相反，我就是喜欢做有挑战的事。你现在涉嫌一起刑事杀人案件，请你跟我们回警局协助调查。
大蝶老师，但我实在忍不住。我昨晚喝的太多了，实在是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不过，就算我记得也没用，毕竟我当时意识不清，不具有主观判断能力。监控录像记录了你和林默是最后接触死者的人。伤人的瓷片上有林默的指纹和血迹，他和受害者生前发生过冲突，至于到什么程度还不清楚。虽然法医的初步判定是非外伤死亡，但检方至少也会以故意伤人罪起诉他。林默现在是第一嫌疑人，最少要被监控48小时，除非法医那边拿出更有力的新证据。老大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呢？你的宝贝弟弟现在很危险啊！我再想办法了，可惜还没想出来。等法医报告吧，没有证据，就算是警方也不能随便定罪。老大，虽然你也是嫌疑人之一，但是我对灯发誓，绝对相信你是无辜的。可是接下来该怎么办呀？你成了涉案人员，组里没人管，大家全都乱套了。上层怎么说？大概是要派新的组长过来。唉，酒后误事。听说特调组的老大已经来接手了。特调组？又是闵才哲，那家伙成天跟我过不去，跟小学生一样，为什么偏偏选他？放心，我们几个都是你的死忠粉。绝对不会因为他又有钱又帅就叛变的。听起来分明就是已经叛变了。不好，林默现在跟闵才哲在一起。应该是这样。他危险了，我得赶快过去，不能让那个疯子来审林默。他可是有把嫌疑人打进医院的劣迹，这个疯狗。老大，你的脖子，小草莓。还有，这件衣服不是林默的吗？昨天你又在他家，难不成你们骨科啦？对，骨科？骨科就是……胡说什么？满脑子乱七八糟的东西。他是我弟弟，这件事绝对不许对别人说。嘿嘿，老大你脸好红哦，这可不像纵横情场的你哦。难道昨晚解锁了新世界？感觉怎么样？像话吗？一个女孩子说这种话，看来真是我平时太惯着你了。赶紧去催法医报告。什么也听不见，小家伙不会被屈打成招了吧？乖乖认罪，不然我杀了你！姓闵的，你给我出来！开门！再不开门，我就撞门了！英俊哥哥，我的天！像受伤的小动物一样，太可爱了。这疯子有没有欺负你？打你了吗？有没有咬你？要不要打狂犬疫苗？当我是狗吗？就算对我印象不好，也不至于夸张到咬人吧？我没事的。喂，你刚才不是这样，也太会装了吧？这委屈巴巴的模样，分明就是被欺负了。他虽然有点凶，也没对我怎么样。小时候就是这样，受了委屈也不会说出来。果然还是我家那个可爱弟弟呀！哼！法医报告。法医在受害者的耳后静脉附近发现了针孔，化验结果显示，死者生前被注射过超过10毫升的高浓度酒精，死亡时间是当晚的11点，也就是我和林默离开后的半小时。血液中酒精含量达到0.50%就是致死量，如果是注射的话，几分钟内就已经死亡了，时间对不上了。没有证据，你申请不了逮捕令，赶紧放人！如果在他身上发现什么伤口，我一定让你爬着出去。但是现场伤人的瓷片上有林默的指纹，不管怎么样，他也摆脱不了嫌疑。拿反了，你慢慢看吧，我们走了。等一下，我有话跟你说，你让他回避一下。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。你第一天认识我吗？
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过废话？你不是常说……英俊哥，我们走吧，不要听他的。尹才哲这个人真讨厌，要是能消失掉就好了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这么愉快地看着尸体的照片。死的不是我，我不应该庆幸吗？你至少应该有基本的同情心吧？对不起，那种多余的东西我没有。哼，也对，像你这样的人，怎么会对别人有一丝怜悯？还是说，杀死他们的时候令你更兴奋？冷酷、情感肤浅、自我控制不良，典型的反社会型人格障碍，加上间歇性精神分裂，哼，你应该感谢你的主治医师，否则你一定会被判死刑。警官先生，不要太早下结论。我再说一遍，人不是我杀的。犯罪者是会撒谎的。未经审判证明有罪确定前，推定被控告者无罪，这是司法机构的基本原则。看来师兄对我存有偏见，是什么原因的呢？让我来猜一猜。昨天晚上接到警讯之后，你应该第一时间赶到了案发现场，除了搜查证据，还连夜看了监控录像。这么狼狈的一夜，却为了我大早上换了套新衣服。像你这样刻意展现个人魅力，到底算求偶行为，还是防御机制？放屁！什么求偶行为？你当我是动物吗？所以你在监控里都看到了吧？我和英俊哥做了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你最好离英俊远一点。你别忘了，要不是你当年失忆的缘故，杀害英俊母亲的凶手不会直接逍遥法外。注意你的用词，那也是杀害我母亲的凶手。你是在责怪一个受害人因为 PTSD 而失去记忆吗？如果我记起来了，什么？你恢复记忆了？没有。敢耍我？但是只要英俊哥想从我这里挖出凶手的信息，就不会让我离开他。你知道亲眼看着母亲被杀害的感觉吗？要不要试试？我可以帮你。没有这样的自觉，就不要试图用下半身喜欢她，因为你不配。你那些花哨的衣服和廉价的手表吸引不了她。光明从来不能救赎黑暗，只有黑暗才能互相包容。别天真了。混账小子，居然不知不觉地被他绕进去了。有过那种经历，怎么可能成长为无忧无虑的人？是我把他想得太简单了吗？你做不到和他站在一起，我可以。狗崽子！居然敢说我的全球限量路易莫奈特是廉价货，气死我了！哦，不是有话对我说吗？无论如何得让他知道林默那小子多么危险。我查了这几年的资料，关于林默，5年前他突然失踪，而他父亲，林氏医疗的最大股东，竟然没有报警，反而将消息压了下去。够了，这些我早就知道。大家吃饭各凭本事，你不会以为警局除了你都是尸位素餐吧？他失踪以后，我尝试过各种途径打听消息，无论是哪条道上的人，都对这件事守口如瓶。我甚至曾经怀疑是他父亲动的手，直到2年前他重新出现，以最高分进入国会山大学。可是从那时起，他身边就围绕着各种死亡案件，车祸、自杀、殉情。
我不相信世界上有这么多巧合，一定有人故意在他身边制造死亡。有人？就是他在制造死亡吧？偏袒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偏袒！嫉妒使我质壁分离。你难道一点都没有怀疑过他？不然为什么一直调查他？我……该死！明明否认的话就要说出口，却都在嗓子里。我真的一点怀疑都没有过吗？这么多问题摆在眼前，怎么会没有怀疑呢？我知道他对你来说很特别，但如果你只是把他当作弟弟，就不要露出这样让我嫉妒的表情。我对你……别用你哄女人的那套，我也是男人，听到这种话只会让我起鸡皮疙瘩。你根本不符合我挑选对象的标准。你的标准是什么？真的就这样上交警官证件了吗？没办法，调查期间涉案人员还是要避嫌，正好借这个机会我也好好休息休息。小家伙在为我的事情担心吗？好可爱啊。说起来这件事全都是我惹的祸，要不是我喝醉了，也不会害得你今天不能回学校。你不要生我的气就好。没有，不存在的，我怎么会生哥的气？哥一定很想自己去调查这个案子吧？虽然嘴上打着哈哈，但还是露出了很惋惜的表情。被他注意到了吗？真是体贴的小家伙。知道哥为什么考警校吗？为了查伯母的案子。因为我不喜欢努力啊。像你一样一直努力学习，考上一个顶尖的名牌大学，对我来说太辛苦了。我没有这样的耐力，倒不如靠体力考警校来的轻松。读书是这样，工作也是这样。我这个人没有长性，什么事都坚持不到最后，所以谈恋爱也是这样，很容易就分手了。既然了解自己是什么样子的人，就干脆不要抱有什么责任感，轻松的活着吧。糟了，我是不是说的太过分了？你不会觉得哥是个差劲的人吧？哥是个骗子，我不喜欢你欺骗我的样子。哎，看来真的长大了。你小时候不喜欢，从来不会说出来的。那哥喜欢我现在的样子，还是小时候的样子？这小子什么时候开始变得这么有魅力？糟糕，我在心跳什么？傻小子，你是我弟弟，我当然是都喜欢啊。那要不要和我交往看看？哎呀，真是的，怎么突然说这些没头没脑的话？这该死的暧昧气氛真让人抓狂！不要给我乱七八糟的期待啊！对我来说并不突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宁愿5年前就这样问你，或者更早。明明是我先出现的，为什么英俊哥却总是选择别人呢？难道是我不够好吗？这伤脑筋。你的问题就在于你太完美了，高学历又聪明，不爱打扮却很惹眼，算是帅而不自知的家伙，又是有钱人的独生子。最重要的是，那双漆黑的眼睛像小鹿一样可爱。被他这样看着，我钢铁直男的心都要化了。这样的人谁会不喜欢呢？可是我，要是女孩子就好了，或者是大雕萌妹也可以。我胡思乱想什么？真是疯了！
非要我说出我只是把你当弟弟这么俗套的台词吗？可是不斩断他的念想，最终受伤的还是他。我不想伤害他，无论是现在还是以后，到底应该怎么做才好？小傻瓜，并不是我总选择别人，我也有我的要求，你不在选项之内。那现在开始把我加进去。喂，不是应该问问我要求是什么吗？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这不是一个可以打商量的事。如果一开始可以喜欢你，我早就我不想在你嘴里听见不喜欢我的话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每说一次，一直到你说喜欢我为止。英俊哥真的全都忘记了吗？我们可是曾经做过更过分的事情。更过分的事情？你干嘛？别过来！再来我真的生气了！看到我新买的小说了吗？突然找不到了，明明摆在桌子上，会不会忘在休息室了？哦。手机号应该就能搜到我家小可爱的账号吧1998，它不像是会用其他方式注册的样子。搜索，果然是他的行事风格呢。这个时间加好友合适吗？该不会已经睡了吧？明明发生过那样的事，还向我表白了，现在主动加好友，会不会让他误会？但是我那么凶地推开他，好担心他会偷偷伤心。搞什么，混小子！哎，我真是个罪人，我怎么可以欺负那么可爱的孩子？英俊哥真的全都忘记了吗？我们可是曾经做过更过分的事情。怎么可能全都忘记？哥，你喝醉了。怎么会？我才喝了6瓶。不要再提6瓶的事了。